环模数控钻床，是为解决生物质颗粒机及饲料机制造行业和应用领域易耗品环模的高效加工制造而开发研制的高效加工机床。该机床有4个高速内出水主轴，呈向心水平布置，4个主轴分2组，2个主轴一组，2组主轴在圆周上对称布置，中间为4幅转台，环模居中平放在4幅转台上。加工时，每组的第1主轴及钻台借孔的大直径孔主轴先开始工作，待第1主轴钻的第1个孔转到第2主轴位置时，4个主轴开始同时工作，直至加工完成。